江湖中一直有传言，鸟山明老师画龙珠时主打的就是一个随意，因为嫌龙珠角色头发上色麻烦，于是这才想出了只需要画几根线条就能表现出变身的超级赛亚人。又因为不想画高楼和房子，于是干脆一个波将城市夷为平地，甚至连龙珠里很多角色的名字都取自生活中随处可见的蔬菜、冰箱等物品。但直到我最近再次将龙珠的原作漫画反复翻看了2.5遍，这才发现，原来看似随意的鸟山明老师，居然在龙珠漫画里藏有这么多鲜为人知的细节。一、被陶白白拿走的柱子。作为天下第一杀手的陶白白，其御柱飞行的名场面广为人知，而第一个细节正是来自这里。在小悟空经过猫仙人训练成功打败陶白白过后，他即刻起身前往红缎带基地，打算将红缎带军团斩草除根。等小悟空第一次来到红缎带基地，注意看漫画里这一格，有发现什么不对劲的地方吗？我们放大看看，没错，整齐的柱子中莫名少了一根，而缺失掉的这根柱子，正是被陶白白此前拿走用来御柱飞行的那根。二、克林对纳巴使用的气元斩。气元斩作为克林首次对纳巴使用的技能，虽然被贝吉塔提醒导致并未发挥太大作用，但漫画里有一处细节是气元斩从纳巴的脸庞擦拭而过，最后击飞砍断了远处的山峰。由于气元斩的宽度大概只有山峰宽度的一半，因此可以看到山峰断面只有一半是被气元斩削平的，而另一半明显则是山峰无法承受重量自己崩断的。反观动画里被气元斩砍断的山峰切面平整，这明摆着就是有现成的例子给动画组抄都抄不清楚。三、悟饭为什么长大后会研究起昆虫？虽然刚刚提到龙珠的动画组有些时候照着漫画抄都抄不明白的情况，但也有表现好的时候，比如在龙珠最近一部剧场版龙珠超级英雄里，悟饭曾向比克展示他的最新研究成果，一种类似于超级赛亚人会变成金色的蚂蚁。其实早在龙珠 Z 赛亚人入侵的时候，只有几岁的悟饭就对昆虫学非常感兴趣。当时悟饭击败贝吉塔在医院里接受治疗时，他就捧着一本名为《昆虫图鉴》的书看得津津有味。另外，这里值得一提的是，关于悟饭变身也是《悟饭大战沙鲁 Max》这部剧场版，虽然在剧情和画风上差强人意，但其实这部剧场版里充斥了大量的细节和彩蛋，有空我单独做期视频给大家详细讲解一下吧。4. 悟饭和比克飞行时的气焰。在悟空哥哥拉蒂兹刚来到地球时，悟空打算和比克联手对付拉蒂兹。彼时悟空询问比克是否能跟上他的筋斗云，比克不屑表示他的功夫比什么烂悟空术高明多了，这点在人造人篇时有所体现。注意看漫画里的这一格，比克和悟饭飞行时的爆气效果明显和一旁雅木茶、克林、天津饭三人的不同，比克和悟饭爆发出的气焰明显更为细腻。至于悟饭为什么和比克的气焰是一样的，那是因为悟饭前期的战斗本领基本上都是来源于比克。5. 悟饭上课时的笔记。在波欧篇刚开始，悟饭成为一名高中生前去城里上学，在课堂上，立志当学者的悟饭笔记本上写得密密麻麻，并且心无旁骛。反观身旁对学习毫无兴趣的黄发女同学，笔记本上一个字都没有，而出身优渥且学且歇的撒旦女儿比迪利笔记本上抄得三言两语，并且时刻关注悟饭的举动。6. 悟空乘坐飞船逃离纳美克星。在击败弗利萨过后，彼时纳美克星即将爆炸，悟空本想乘坐弗利萨的飞船逃离纳美克星，但却发现弗利萨的飞船不听使唤。到了人造人篇，悟空自亚德拉特星归来过后，这才向众人解释当时他是搭乘基纽特战队的飞船逃过一劫的。其实在龙珠漫画里早有暗示，毕竟悟空在飞向弗利萨的飞船时，右上角就画有基纽特战队的飞船。7. 更为破损的盔甲。在人造人篇，悟空和悟饭一同进入精神时光屋修炼，虽然进去前悟空的战力远远高于悟饭，但从他们走出精神时光屋后，注意看悟空和悟饭身上破损的盔甲，很明显悟空的盔甲破损程度更为严重。这里其实已经可以看出，此时的悟饭在实力上已经略微小胜悟空一筹了。8. 人造人16号身上的标志。16号刚登场时，他左上角的位置印有红缎带军团的标志，而到了沙鲁游戏时，被布尔玛妇女修复过后，等再次看到他，左上角位置的标志已经变成了胶囊公司。更细节的是什么呢？我们放大看看，可以看到胶囊公司的标志貌似是一张纸贴上去的，因为贴纸下面露出了原本红缎带标志的一角。9. 一模一样的天神殿。鸟山明老师在画龙珠漫画时，可不单单只会因为闲画建筑物太麻烦，于是干脆一个波把战斗现场夷为平地，他还十分巧妙地善于一图多用。比如悟空第一次登上天神殿，当时在漫画里给了天神殿一个俯瞰的视角，而在布欧篇里，天神殿俯瞰的视角再次出现。这两个漫画除了将天神殿下方的如意棒以及天神殿上的波波和悟空给抹去，其余部分完全是复制粘贴的，不
信你仔细看天神殿上的砖块，如果重新画一遍的话，天神殿上砖块所呈现出的网格不可能一模一样吧？除了以上提到的这些，龙珠漫画里还有着许多鲜为人知的细节。龙珠就犹如一座巨大的宝藏，每一次挖掘都会有新的惊喜。鸟山明老师用他那看似随意的笔法，构建起一个细腻且充满想象力的世界。那些漫画里鲜为人知的细节，不仅丰富了作品内涵，更体现了鸟山明对创作的极致追求。仅以此视频，再次对鸟山明老师报以最大的缅怀与敬意。